家好，我是苏菲。今天我要跟大家分享创意推门动画加上影片的转场效果。我们会模拟两只手推开大门，而大门后揭示的只是中国的文化瑰宝，像是万里长城或者是兵马俑等等。现在就请大家跟着我来一趟历史之旅吧。我们来到 Canva 的首页，建立设计，选择影片1920×1080，到元素这边搜寻 The Great Wall， 选择照片。我先选择第一张照片，我将照片把它放大，拉至左右两边对齐，可以稍微放小一点点。接着加上文字 The Great Wall，The Great Wall。我要选择的字形是 TAN， 叫做 Tan Songbird。我把文字改成白色的，加上效果阴影，阴影我要黑色的。接着我把文字缩小一些，把它挪至右边。我可以在这边先空格，把文字拉到右边，不要把它完全拉离开画面哦。还有一点点跨在相片的画布的边缘。接着我们复制这张图片，我们按住 Shift。点击文字这边，这样子它就不会往上。如果我们这样子拉的话，我们没有按住 Shift 的时候，其实文字的位置是会上下跑的。但是假设我们刚刚跨住的地方，重来一遍哦。我先删除，重新复制，复制一页。我找到刚刚跨在边缘的文字，左手按住 Shift。我把文字拉进来的时候，它就不会上下跑。接着我要把这张图片做一点动画，我要让它做相片缩小，只有进入时它是向外。然后我把缩放放到最大。接下来加上其他的影片元素，因为除了照片以外，我还会加上影片。一样到元素这边找到的 Great Wall， 那这一次不是找照片，而是找影片。首先我选择这个影片，直接将影片设为背景。那第二个影片呢，我往下拉这个，因为这个影片我多加一页，我把这个影片也拉进来，将影片设为背景。接下来我们制作手推大门的图档，到最后一页这边新增一个页面。元素，我们选择一般的形状，把它盖到大概一半再多一点点。我将颜色改为黄色。回到元素，找到 hand 手，选择照片，我选择这个，把它旋转90度，缩小，可以再缩小一些些。那假设我们放大看的时候，我们会发现这个其实角度有一点不是很合，所以我们在做的时候还是要再稍微旋转，让它贴合的更好一些。调整好之后，点击编辑，选择阴影一个效果。那我模糊化的程度可以让它高一些。这放大它的指甲看起来还挺脏的哦。距离可以小一点，有一点点模糊的感觉就好，强度也稍微小一点。可以外看一下位置，如果 OK 的话，我们就 Ctrl+C、Ctrl+V 复制以后往下挪，但是我们要做翻转，水平翻转，它拇指跟拇指之间才会对在一起，角度也要调整一下。OK， 手做好以后，我们先把刚刚这个黄色的方块，我们往右拉，稍微拉长一些些。那要拉多长呢？我们先把它，比如说我拉到这边好了，到这边。我先把它们设为群组，当我把它挪过来的时候，一样按住 Shift， 它才不会乱跑哦。那我会发现，手还露在外面，那就表示我们做的还不够长。因此，我们把它推回来，取消群组，重新把黄色这个拉长一点，再群组一次，挪过来，发现它可以盖满整个页面了吗？还不行。你看这边还漏一点点出来，再一次取消群组，拉长一些，建立群组，好，拉过来 ，OK， 不会露馅了，表示没有问题。接下来我们在两只手这边再新加一个方块，那这块方块可以稍微扁一点点，我们把方块跟刚刚的手和黄色的大门重新建立一次群组，点击这个方块。
我们把这个方块的透明度降到最低，像这样子。OK， 好，那这就是我们的第一个大门做好了。我们 Ctrl C、Ctrl V 到第一页，我把它覆盖住。覆盖完右边边缘对齐了以后，我们加上文字 We are going to， 就是我们要去哪里探险呢？那第一个地点就是万里长城咯。点击右键显示图层后，我们把 We are going to 跟底下这个手推大门的图档重新再群组一次，那也就是图档跟手会一起动作。 OK， 做完第一页以后，我们重新复制这个方块文字还有手到第二页贴上，接着按住 Shift， 我们一直推，把它推到直到手看不见为止。它虽然看不见，我们刚刚这边其实是有一个方形的，只是我们现在改成透明的，对吧？为什么要做成透明？当我们跨在这边的时候，做转场的时候，它是隐形的。OK， 那对齐以后，把它跨在这个边缘。接下来我们可以做转场，在第一页与第二页的中间，我们选择比对并移动。那我先把这个第一页的秒数调到大概 2.5 秒左右，我把比对并移动的秒数拉长，这边大概 4.5 秒耶。好吗？影片呢，则是大概把它剪到大概7、8秒左右吧，因为它10几秒有点让影片过长了。OK， 我们看一下影片推文字出来，看这边的时候，你看当它影片一推过去，文字会出来。那因为我们刚刚这边有做过图片有经过缩小的动画，所以它其实看起来我会有一点点像影片一样的动作。接下来是原本的影片。OK， 在第2与第3页之间，我可以加上直线插去的转场动画。那从左到右好了。3到4之间的话，一样也是直线的插去动画，从右至左刷，可以描述再飘一下。接下来我们可以先把音乐和音效先套进来。我找到 Music， 点击音讯，我找到的音乐叫做 QUIET Quiet in Your Storm， 这个先把它拉进来，可以先听听看。OK， 至于推门要有一个推门的音效推的是石头门，所以我选择的是音讯档是 Stone Door Close 这个声音。OK， 好，那我们就把它拉这个转场的时候，比对并移动的时候，在拖动的声音，所以我把我的音效拉在这个地方。看一下我们刚刚的秒数在 1.3 秒，这个也是差不多。OK， 再预览一下。OK， 那它是可以的但是有点太大声了，所以我们把音效调低。OK， 还是太大声，再低一点，只是一个装饰音而已。调整完音乐和音效的特效音以后，我们算是完成了万里长城的部分。接下来我们要做兵马俑的部分，做法大致都是相同的，
只有推门的方式，我本来从右到左，现在要从左往右推。那做法大概就是我们把这个直接旋转，做180度的旋转，那到时候就这样子推过去。那这个门就先放在这边备用，我们新增一页。到元素这一边找到我最近使用过的这个兵马俑的图片，一样我们把图片拉到左右对齐，下面也是下面左右对齐，之后 Ctrl C Ctrl V， 在这上面的图层呢，我会把它移除背景。OK， 那现在这个就是上面有被移除过背景的。接下来我加上兵马俑的英文的 Terracotta Army。那做转场之前呢，我必须要到图层，按右键图层，显示图层。我把文字抓到2个照片的中间，之后我先把它藏在底下，大概藏在这边。之后复制这个页面。那我可以先帮最上面这个图层先加上动画。一样可以用照片缩小，进入时向外把它放到最大，让它有一点虽然是静态的照片，但是会有一点影片的效果。接着显示图层，我把这个文字往上拉，让它出现，让它在转场后可以出现文字 The Terracotta Army。文字设定好了以后，我们回到前一页，由右往左推的这个页面这边，我们先在页面上加上文字 We are going to， 重新把所有的东西建立群组，由右往左推，我们 Ctrl C Ctrl V 放到第一张兵马俑的上面，再复制一次放到第2张的兵马俑上面，但这时候我们必须按住 Shift， 把它一直推到最左边，直到剩下那个隐形的方框还跨在页面上就可以了。那自此之后呢，这个门就不需要了，所以这一页我们可以先点击删除这一页，接着我们加上兵马俑的影片设为背景。这个描述也是比较长，我可以把它稍微截短一点。我们在第5与第6页之间一样加上比对并移动，把时间拉到最长。这个描述一样可以稍微缩短到 2.5 秒。比对并移动的描述。刚刚推门的声音这边还要再推一次，我们是加在这个转场的效果底下，把它拉过来，可以听听看。OK， 这边就做一个溶解的动画好了。因为我自己觉得这兵马俑看起来倒是挺恐怖的，所以最后呢，我多加了2个 AI 的动画。我们现代的兵马俑看起来，机器兵马俑看起来可爱很多哦。OK， 所以我加上了一个机器人的兵马俑。OK， 机器人大军。OK， 那这边有一个转场。OK， 好像机器人。这边有一个机器人已经来到了我们的生活了。那最后我帮机器人加上2个音效，也就当机器人，我们看这个影片，当机器人转到正面的时候，我让它做完最后的微调以后，我们来看看最后的成果。希望大家喜欢今天的影片，拜拜。